刚好一个段落。对呀、哦，这都讲过了。你不是有带三脚架？
เ
纯粹、最澎湃的平静。现场的一个掌声在哪里？感谢大家热情如雷的一个掌声，也借由大家的一个掌声，犹如鼓声、潮浪声的一般，让我们感受到绵延不绝。在此再次热情的谢谢妖人神鼓。